有的佛教徒在学佛之初啊，可以说是勇猛精进，似乎呢烦恼也迅速的消除了。但是日久之后呢，反而感受到障碍重重。在面临层出不穷的问题的时候，我们是要放弃修行呢，还是要体悟学佛成佛不是一朝一夕或一生一世的事情，而更脚踏实地的努力修持呢？我们是不是真正的了解学佛的目的呢？现在就让我们恭请圣严法师来为我们开示。常常有人怎么说啊？学佛3天呢，福在眼前呢；学佛3年呢，福在天边呢；学佛10年呢，福在西天呢，更远。所以，学佛的过程之中，产生退心的这种情况，几乎啊非常的普遍了。因为学佛并不等于啊打针，这个头痛打一针呢，止痛的就不痛了。身上哪个地方啊发烧啊，或者是发炎呢，打一针消炎的针呢又好了。学佛往往啊就没有办法得到啊成效，不是没有成效，而是成效呢不是就是啊很显著的，今天进步，明天进步，后天进步，老是在进步。许多的人认为学佛今天学明天学总是要有进步嘛，一直到学了几年以后，好像自己并没有进步，但究竟学了没有用嘛？好像是。特别是遇到身心的疲累、环境的阻扰，以及呢自己的意志力的薄弱，在这种情况下呢，很容易褪色信心，或褪色道心。有的人信了一段时间的佛教啊，他最初信的时候觉得很好很好，但是修习一段时间以后，修学一段时间以后啊，进步没那么快，因此呢，马上放弃，到其他的宗教里去。在其他宗教里是不是能够安定下来呢？不一定。那再换一个宗教。那么也有的人呢说，这个师父教的大概是不行了，换另外一个师父，换另外一个师父，这不行了，再换另外一个师父，常常有这种现象。所以是这个菩提心呢，是容易发，就是发个菩提心，就是要成佛，要想成菩萨道，要想能够啊好好的修行，这个发这么个愿心呢是容易的咯。可是呢，你发心以后要保持这个愿心就比较困难。有的是因为家庭的原因，有的因为自己身体的原因，有的是因为啊其他的环境的原因，或者是工作上的原因，就给他摆下来，就远离了。在我的弟子之中啊，特别是在家弟子，特别是西方的在家弟子，他们学的时候非常精进，非常努力，参加打气的时候啊非常勇猛，非常精进。但是他们回家以后又不用功了，离开我们的禅期，他虽然并未忘掉禅期，他没办法这么精进用功，因此他们的习气，他们的生活上的问题层出不穷的又出现，因此他们就会退心。所以学打坐的人蛮多的，既学打坐的人很少的。在我们台湾也是一样哦，跟我们农禅寺啊来学打坐的，跟我们农禅寺相关的学打坐的，到现在为止将近5万人了。可是继续到我们农禅寺来参加打坐的很少啊，这个比例上很难讲。那些人究竟到哪里去了？是不是还在打坐？很难说，可能有在打坐，多半我相信他们只是来这个看一看打坐是什么一回事，然后就不打坐了。
有的人呢，开始的时候效果蛮好，过一段时间，这个没有明显的效果的时候啊，他就放弃了。所以是学佛啊，很不容易啊，能够继续不断的这个维持下去的。那怎么办呢？那我教人家的方法就是啊，时时不离初发心，常常把这个初发心，也是最初发这个愿心的这个念头提起来。还有，时时要把自己当作啊初发心的阶段，一次一次的开始，一次一次的开始，这就会安全的往前走。不要计较说我修行修了这么久了，我有多少成果，不要计较我走下去成果在哪里。向前要抓果，向后要抓果，而自己呢又没有用力，这个果就是不实在的、不可靠的，而是不断的，是我在初发心，不断的我是要往前走，走一步就是一个果，走一步也是一个结果，这个过程非常重要。像今天你们在这儿听我来讲开始，你们这个时间是在修行吗？一定是的。这个修行的时间，你一定是在听师父讲话，而没有在动坏念头啊。特别是师父讲的这么好的时候，你觉得哎，是的，这个很好哎，你不会呀，想要做坏事。这个时候是修行呢，可是你回去的时候，这个力量是不是能够保持？这个力量是不是能够维持？继续不断的维持。当你没办法维持的时候，再来听开示啊，能够维持多少久？但是不能够保证你永远维持啊。好像你吃一餐饭，你吃了一餐饭以后，你说我从此以后不要再吃饭才是最好的。世界上没有这样的饭。吃完了以后，这个时候对你有用，但是过了一段时间，肚子还是饿，还是要吃。所以是我们活到老，要学到老。我们呢，只要活的时候，继续不断的要修行，修行的同时已经得到好处。你不要想到说一步登天，立即成佛，那就是骗人的话。